念兵这个案子每次都要杀他，就是每次都判死刑，我觉得这个案子可能更难一点。这个案子是非常明确的一个无罪案子，就完全是根据口供来的。那么念兵的口供呢，是法院整个判他死刑的多次判他死刑的王牌证据。那他的口供怎么来的呢？这就是念兵，我去会见念兵的时候当的，就是寻衅逼供来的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吊起来然后用竹签插他两肋当中的这个肋骨，这是非常痛的，还有拿小锤子拿书垫这种。那么我想这个人家叫古人叫锤杵之下何求不得，寻衅逼供出来，你只要我说什么我都会说什么，那就签了。而且拿念兵的这个老婆去威胁他，就算他的口供是真的，那跟客观上对不对得牢呢，也对不上。客观上一个是胡嘴上没有这个毒药，我们说就杀人的话你还得把刀找出来，那么问题是在念兵家里没有任何的老鼠药，连他在口供当中讲到老鼠药散放在哪里，或者散落在货架上，或者散落在地上，一点都找不到。按照现在科技，你那不用一克，千分之一克都找得到。